统领。一月，你我历经磨难，今日终定良缘。怎么样，师傅？我这红线牵得不错吧？郎才女貌，天作之合，夫妻恩爱，举案齐眉。哎呦，佟玲啊，你睁大你那双慧眼，好好看看，是这一对是夫妻恩爱了。那这帮人呢，不管他们死活了啊！哎呦，多经历些坎坷，人们才懂得珍惜良缘。就这还狡辩呢？啊！佟玲啊，佟玲啊，你丢失龙骨，昏迷三年，为师心痛。但是我万万没想到啊，你醒来以后也不好好查查龙骨之事。哎呦，你这龙骨还找不着了？正找着呢。哎呦，谁要能为我家一月做成媒，赏银三百两。哎，我来，我来。你，哎呀，哎呦。不好意思啊，哪位要寻梅？哎，你二人时隔三年，终是再次重逢了。哎呦，哎呦，哎，这个丫头脾气一点都没变。哦，哎呀，疼死老夫了。公子，麻烦你把牌子还给我。这不是你的。这就是我的。你叫张桂花？对啊。这位姑娘，撒谎可不是什么好习惯。管得真多。只要是挂上合欢树的姻缘牌，都归我们月老庙守护。我们？难道你是月老庙的？在下月老庙司媒佟玲。一月，哎呀，你给我正经点儿！我好不容易才给你找来的媒人。哎，佟公子，我们一月平时不这样的。这位夫人，不好意思。在下经验不足，实在是难能为令爱促成一桩好姻缘。谁稀罕你这个媒人？哎，真是太没规矩了。夫人，看您如此诚心，我还是为令爱尝试一番吧。真的呀？那我们一月的姻缘可就指望你了啊！哎呦，这姑娘有点意思。这月老庙没白去啊，这帮贼人怎么可能逃出我的手心？快走！劫财杀人，横行霸道，六扇门现在悬赏100两追捕你们，你们就算是逃到天涯海角也没用。原来是六扇门的李一月啊。跑！还想跑？Oh!
怖了。我那半身龙骨难道与他有关？哇，看不出啊，你这么厉害啊。出门在外总得有功夫防身，我们彼此彼此。来，姑娘所托非人，如今孽缘已断，希望你能另觅佳婿。有需要的话，可以来月老庙找我。多谢公子。染花惹草，真受不了。老实点儿。大媒人，这钱你想怎么分啊？你总不会想都拿走吧？看来我的龙骨确实在他身上，我得想个办法留在他身边。要不这样，只要你配合我，我给你做媒，这些银两我一分不拿。告辞。李姑娘，除了破案抓人，你还可以有点别的生活。那我也不选嫁人，你们男人娶妻生子可不影响建功立业，女人嫁人以后想再出头可就难了。你趁早死了这条心吧。原来是个连红线都牵不上的天煞孤星。师母，您别生气了。快来跪下。啊，有那么严重吗？跪下。看看。师母，师妹又做错什么事了？你看看他，整天就知道抓贼。你万一出什么事儿，我们如何与师父交代啊？我这不是没出事儿吗？你，师母，师兄们能做的我也能做。三年前我也是捕头，我的功夫无需担心。三年前，你莽撞行事，你师父就是为你收拾烂摊子才丢了命。你要是执意如此，六扇门你也不要带了，跟我回去，省得你还想做回捕头。我是犯过错，可就因为师父的死，你们就铁了心不准我当捕头，不准我查案，凭什么？师父已经死了三年了。林捕头，他目无尊长，请帮我去门规。是魔镜取门规。是，我从来没有辜负过师父的期待，这些犯人都是我一个个抓回来的，我没错。你还嘴硬，拿来。哎呀，哎呦，不会是匆匆一去不回，追忆往事。月下独影催眼朦胧念当时，一笑千金挥毫指，烟波里多情苦相思，丝丝缠绕心间，此情风月痴。曾愿与你执手相看着。
谁的落寞一点点填满光阴蹉跎又孤独